猪脚不要总是在红烧了，夏天我教你这样做，酸爽开胃不油腻。焯好水的猪脚倒入锅中，放葱姜、花椒、半瓶老王喝剩的啤酒和适量的清水，扣盖煮至软烂，捞出放冰水浸泡，更加抠弹。放蒜末多一点，小美椒、洋葱、3片柠檬。好吃的关键，倒入1包泰式风味汁，再来点香菜，翻拌均匀，泡2个小时以上。夏天没胃口的时候，冰箱里面拿出来，随时都可以吃。